当日兴建的土库跌卡了600码红单车，来了真侪民众和民意代表，因为立委张家军要向大家报告一项好消息。伫差不多3、4个月前，就来伫现场咧看，讲吼爱甲铺设咯吼，真好。咱洪局长吼，真的是吼，值得咱甲学咯，真正真有行政效率。来看了后吼，水吼转去就变预算。我相信讲吼。以咱土库镇来讲，1000万嘛，毋是小数字呢吼，嘛是一个真好的吼，对着庄头有帮助的这个建设吼。这条引川堤防洪顺道路，毋但是600码为岛南过路到土库非常重要的道路，嘛是民众来往后尾岛南和北港上常使用的一条路。第5号村局长亲自出席，嘛代表中央对这条路的重视。主要就是讲，因为600码要直接设段吼，拄好伫阮即个北港溪引川堤防边啊吼，即个道路吼，因为过去有当较低吼，小可若有雨期来时，小可拢会淹水，而且吼因为久吼，即个路面我若无啥好，伫去年哦103年经费就核准了，即件工程阮预定哦，今年的新历4月底以前，我就要来甲完工哦。去年9月，立委和局长才来会勘过，现在就要开始动工，民众嘛真感谢因对地方的关心。非常感谢吼600码的真灵感，嘛有伊的心威吼，大家拢真关心周边的工地，相信咱这边的过路吼，有立委恁安尼甲局长的支持吼，我相信这边会当阁真圆满、真成功啦吼。因为600码伊的信徒千千万万来行这条路，我感觉因拢会感谢你。将要动工的堤防对面，县府嘛正在进行详细的改善工程。虽然车辆来往会受影响，但完工以后，大家嘛将有舒适的道路好用。记者林依玲采访报道。